台北市112年度中小学资通讯应用大赛无人机竞赛于木栅高工盛大开场。本次竞赛由高中职以下学生报名参赛，现场既有120支队伍、258名选手同场竞技，展现无人机遥控穿越障碍、达成任务精湛技巧，并有全国首创无人机应用赛。模拟实际生活的情境任务，考验选手应用资通讯素养，达成无人机通过飞行关卡、寻找任务、完成影像拍摄等整合应用能力。本次竞赛分为遥控障碍组与无人机应用赛组等两种组别。遥控障碍组主要在考验选手手眼协调能力、空间及方向感知与无人机机械操控能力，确保学生能正确且安全操作无人机。而无人机应用赛组除了考验选手上述能力外，会透过裁判现场临时出题、变更指定任务方式，考验选手因应环境及时应变能力以和无人机航拍技术，引导学生整合科学、技术、工程及数学等专业知识。台北市政府教育局资讯教育科陈炳熙科长表示，台北市这是第四届办这个无人机竞赛。那我们在今年的竞赛中做了一个突破，就是我们办理了所谓的空拍比赛。选手必须在看不到的状况下，就是透过他遥控器上的显示器来去拍我们指定的回来得分。那我们希望说，让孩子熟悉这样子一个空拍的应用能力，不是只是会操纵，他未来可以再做其他的学习专题。譬如说，今天我也许要去拍一个空拍的建模，一个建筑物，或者说我要去观察一个山林的环境，他都可以把这个技能应用在上面。那今年的这个比赛的这个队伍数又比去年更多，去年是90个队伍，那今年已经到120个队伍，280多名的学生参加，甚至有16队是来自全国外县市的学生，那我们都期待他们今天会有好的表现。像举办这样子的无人机竞赛啊，主要是可以让小朋友学习到什么样方面的知识？这样子的无人机比赛，是无人机大家都知道是一个新兴的科技啊，现在在各个层面上的应用很广泛，那尤其它也是牵扯到一些资通讯的技术，所以我们希望孩子在学习无人机的过程中，他可以去了解到有包含这个空气力学啦，包含说这个飞行的原理啦，包含怎么操纵，然后甚至我们希望它可以结合到 STEAM 的就是 science technology 或是数学等等方面的应用。我想问一下，就是像科长刚刚自己在现场观察啊，有没有觉得说有看到什么小朋友自己设计的无人机就是改装的比较厉害的，还是他们都对这些机械就都蛮有研究这样？以无人机的设备来说，因为它有非常多的改装零件啊，包含螺旋桨的角度，包含这个所谓马达的瓦数或电池的容量，这些都是孩子他们可以在不断的练习过程中自己去摸索、自己去改进的。台北为主，然后扩散到其他外县市，那未来有没有可能再继续往更大的一个县市去推广？我们今年是第四届，其实前四届就已经有邀请这个全国的学生来参加，今年是多了一个空拍的比赛。当然，我们会希望说可以越来有越多的，因为我们今年的话对外县市还是有一点名额限制啊，因为考虑到整个赛制的骑乘。但如果未来这个我们越来越整个比赛越来越成熟，我们当然是多希望外县市的孩子可以来跟台北市的学生交流。今年首度新增的无人机应用赛，裁判群特别模拟现实生活中不易检测或有危险性的地区，让选手们体验模拟生活情境中可能面对的挑战，寻找并解决不易接触或有风险的目标，彰显了无人机技术在救援、环境监测等领域的潜力与重要性。国小应用赛组的选手说，就是这种应用赛，然后你觉得刚刚这样飞完啊，难度高不高？高。哪里高？你觉得最难？很多个点在一起的时候，不能一次拍到很多，就一次只能拍一个点，不能拍很多个点，所以必须要去调整位置，才能去拍到一次一个点。嗯，那你刚刚自己比赛的时候有失误吗？还是有在哪个地方有卡住吗？有。哪里？就刚进去的时候，那个飞机会晃，所以那个点没有去拍好。但你觉得这比赛好玩？好玩。对自己的表现还满意。对，国中遥控障碍组的选手说，练习怎么起飞，然后
就是左右摇摆，然后在后面到躲避障碍物，其实也学到蛮多，因为我是零基础，其实也就是压力有比较蛮大，因为是正手，然后就是全部的压力都在自己的身上，然后就是自己要准备的蛮多的。技高遥控障碍组的选手说，我觉得在平常的练习上，因为我们学校的那些障碍可能比比赛的障碍还要小圈，所以我觉得在平常练习上可以对自己更加严苛一点，这样可能在比赛上会比较可能比较简单过完这些关卡。冠军队伍北投国中受访时表示，团队分别有操作手、副手及两位后勤，从小大家就对无人机很有兴趣，因此从组装、专业知识及法规限制开始学习，透过校内科技中心协助学习如何用最短时间及最稳定的方式完成任务，未来希望可以将无人机应用到协助山区搜救或进行物流投递工作，避免因为时间浪费而错失救援的黄金时间。基隆商工航电科严国恩主任表示，是学生参加这个无人机的竞赛，那么他们在练习的时候花了非常多时间去准备，那准备的部分呢，包括他们要如何去修正那些路径，如何找出最佳路径去找出他的障碍的点，那这学生呢，他们都必须要去训练他们的思考，然后能够在最短时间内取得好成绩。那我相信这次学生的学到的东西是蛮多的。教育局表示，本次竞赛将特别强调无人机合法操作、专业知能及安全规范，并引导学生应用于解决生活情境问题，更希望未来能够透过设立无人机教育中心，规划出从国小到高中职的完整教学内容，系统性培育符合未来产业需求的人才。公民记者蔡中和、高维成、唐于燕，台北市文山区采访报道。